鹦鹉做梦都想告诉主人的一件事，主人，别再一天到晚的只给我吃鸟粮了，天天吃鸟粮我都吃腻了。隔壁家的小鸟都有面包虫吃，我也很想吃。面包虫的口感酥脆，蛋白质非常丰富，吃了能让我提高抵抗力。面包虫还含有优质脂肪和多种微量元素，每天给我喂一点，就能让我的身体棒棒不生病。我们鸟类以前都是吃虫子的，现在我们也爱吃，铲屎的赶紧给我安排上。